本大和洗衣机，它的面板操作非常的简单。你看哦，只要按下电源键，然后按启动就可以使用了。那你也可以根据您要的标准、常用洗、快洗、后洗、迷你洗、动态浸泡等功能需要去做调整哦。那它这个水位的调整也非常的简单，你只要按下去，然后它旁边还有水位的对照表，可以根据你衣服的衣量多寡下去做调整哦。那它的预约程序也很简单，只要在这里按下2秒钟。那按下2秒钟之后呢，你就可以开始选择你要预约的小时数。那它总共有24小时可以做预约，你看是不是非常的方便，而且又非常的简单呢？那我们现在来看看大和洗衣机，它在清洗的过程中，洗衣机震动的情形。那我们在上面摆上一杯水，那大家可以看到哦，这杯水放在上面，它的震动情形几乎是微乎其微哦。来，你看看。现在大和洗衣机它在脱水的情形，那你看它上面这杯水依然不会震得很严重哦。那我们现在打开看看里面它运转的过程哦。比较脏污的部分啊，我喜欢用动态浸泡的方式来洗涤。那我们先把它动态浸泡一段时间之后，然后它开始利用我们的看是要标准洗还是后洗都可以。那一般来讲的话，比较脏污的部分的话，动态浸泡之后，如果再配合后洗的话，衣服都能洗得非常的干净哦。好，现在是动态浸泡，它在翻转的时候。那这样子可以让泡泡跟衣服更加的融合。那距离下次再翻转的时间大概是20秒左右。这是它下每隔一段时间就会翻搅一次的过程。那等它动态浸泡到一段时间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开始我们的洗衣洗尘咯。日本大和5公斤洗衣机，它的内桶使用是耐用的不锈钢材质，而且也是医疗手术用具等级的不锈钢哦。那这种不锈钢呢，相当的耐用，而且抗菌又防霉哦。那我们现在来看看大和洗衣机它的清洗过程哦。看，这就是它的运转情形，感觉就可以将衣服洗得很干净哦。这是已经洗好的衣服哦。那你看这衣服啊，洗得非常的干净哦。它除了洗得非常的干净之外呢，它脱水也脱得很彻底，感觉非常的干爽，一下子就可以晾干的感觉哦。